人类是数据的创造者和使用者。自结绳记事起，它就已慢慢产生。随着计算机和互联网的广泛应用，人类产生创造的数据量呈爆炸式增长。中国已成为全球数据总量最大、数据类型最丰富的国家之一。人类采集、存储和处理数据能力的大幅提升，使数据应用渗透到我们生活中的每个角落。数据智慧开启，我们的生产和生活方式随之发生深刻改变。农耕代表古代文明，工业代表现代文明，大数据也将代表和催生一种全新的文明形态。中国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迎来这个崭新的时代。当你打开手机的那一刻起，数据已经产生。文字和图片都是以数据的形式保存和处理。人们可以在网上阅读和观看，机器可以读懂并用于分析。随着移动互联网的快速普及，物联网技术的快速发展，全球数据种类不断增多，数据总量也以惊人的速度增长。据行业机构预测，2020年全球数据总量将超过40个 ZB。这就意味着，如果我们平日观看的一部电影以1个 GB 来计算，那么要想看完这些电影，足以让全国近14亿人口每人每天不停地观看7年。随着大数据技术研究和应用的快速发展，各个国家分别把发展大数据战略上升为国家战略，并视其为未来的新石油。而这一切都源于技术能力的提升。如果我们今天没有互联网，那么我们的信息都零碎的，分散在各处，而且这量也不会很大。所以，互联网的普遍的发展应用。此外呢，我们这个计算机本身能力的发展，包括存储能力处理能力，数据量到很大的情况，我想我们过去这些电脑都没法处理，但是我们现在像云计算中心几十万、几百万个服务器，这存储量和处理能力无可比拟的，应该说比过去任何历史上要大很多了。随着互联网的发展，存储和计算能力的提升，数据智慧得以开启。大数据技术的出现，可以了解你的喜好，让你更快地找到自己喜欢的商品；可以洞察一个城市的运转规律，破解一座城市管理的难题；还可以掌握自然运行的规律，提前预防灾害的发生。如今，多维度数据碰撞所产生的智慧火花，让我们更加科学地认知自己和亲近未知世界。看我，看我，再讲个看我，东张西望，说你懒洋洋的让贵宾拿球，不是这样拿球的，就这样给，抬头，抬头，这边要这种紧张的节奏。韦飞，广东汕头市龙湖小学的一名足球教练。挑选球员是他最为苦恼的事情。由于过去只能靠经验来选拔，部分有潜质的小球员错失了继续训练的机会。我们当时选拔队员呢，说实话是纯粹的基于经验，当然也有个人的喜好。对于教练韦飞来说，他正试图改变这个局面。他希望让更多有天赋的孩子得到选拔和训练。
今天他要去拜访一个人，也许这个人能够助他一臂之力。这个教练你们可以看到，我们用这样的一个形式，就可以知道每个球队在这个比赛过程中它的具体的一个数据对比。它的加速度是这样子的。陈跃强，一名体育数据的研究员，长期为职业球队做比赛数据分析。这次他和团队研究出了一套针对于青年训练的测试系统。这套系统能够科学地提高球员的训练水平和战术水平。这次他也希望能够给韦飞教练最大的技术支持。我个人认为是非常有效的一个手段，而且这个已经被，比如说 NBA。德甲、英超很多的球队已经在顶尖的球队都在使用，据我所知，曼城也在使用。今天，陈跃强带来了一套神秘的设备。那虽然我们现在已经为每个学生绑定那个适配号，您就给每个学生绑定这样的一个适配带，绑在那个活动脚的一个外侧，然后进行一个绑定，大概这样子。然后这样训练过程之后呢，所有的数据我们都会汇总到这个平台里面来。陈跃强要对孩子们进行系统的数据采集。这一个小小的绑带内含有多个传感器，可以采集足球运动人员的体能、耐力、速度、爆发力以及射门的频率等全方位的数据。好，现在我们进行的是脚内侧的盘球啊。小速快点，啪，跟上球，哎。现在这些科技的手段，让小孩子的这个选材更精准，更有依据。一切可以能够提供的帮助，我们都应该去采纳，都应该去尝试。这个谁这么厉害？你看看第一名啊，朱一发，哎呦，一发还可以啊。通过传感器收集的数据，可以客观体现每个球员的真实状况。呈现的数据也可以非常清晰地看到每个球员的特点。偷懒哈，你们下次就得好好努力。以后谁偷懒，这个一看就知道。对，我从小都应该有一个数据的积累，当他长大了以后，他就变成这个人的一个历史数据、大数据。比如说你的能力，说在某些方面比梅西还好，同年龄的话，那我们就培养你，挖掘你这方面的能力。那有可能就是有的放矢的会培养出一个，另外一个梅西，或者说超出梅西的这样的一个球员。对，我们就按综合战斗力来给各位评 MVP 哈，看谁是 MVP。当时我在小学，如果有现在这个环境的教练去发现我了，我相信我可能也会走职业道路。发现优秀的小球员，对于韦飞教练来说是一件高兴的事，但是他却高兴不起来。这不是因为孩子，也不是因为家长，而是因为他自身。虽然能够选拔出了优秀的孩子，但他一时还无法找到一个科学的方法来训练这些孩子们。德国的球迷在期盼着24年之后的又一个世界冠军，如果是的话，将是他们的第4个冠军。2014年巴西世界杯，德国队一改以往简单强横的战术，用令人惊艳的细腻而精密的战术配合赢得冠军。德国队，他们在1990年之后，这完全是基于数据针对每个球员特性制定的战术。大数据被称为德国队的第12人。增加马特乌斯
比如说那种每个球员他上场，这个本队比赛赢了多少分啊，对吧？他整个一个生涯赢了多少分，这些非常精细。这种训练啊，他们这种措施啊，他们这种规则程度啊，要比国内要先进很多的。今天，陈跃强给教练带来的就是这种科学的训练方法。军训过程中，一个标准动作是怎么去实现的？其实我们可以用一些3D 建模的模型，一种更生动形象的一些形式来了解这个动作怎么去达标。通过数据比对，教练甚至可以了解每个球员在短时期训练的身体细微的变化。有没有紧张？没有。对，我们组队的时间比他们长。教练组织了一场内部对抗赛，对于孩子们来说，好奇心给他们打了一针兴奋剂，每个人都想看看自己的训练成果。教练也十分迫切地想看到这套系统的作用。1、2、3，加油！好球，抬头给，拿住，贵宾给，好球。哎呀，队长上号。每个训练球员他的历史数据跟一些训练数据累积出来，看到了一些内容之后，我们可以去看他适不适合打某个位置。从数据体现出来，你可以圈定这个球员的一个整体的维度的数据，其实更优于打前锋，或更优于打后卫。其实这种数据模型可以帮助到教练，帮助到个人去达到更好的位置。这个数据没有来测试之前确实不懂，因为他刚上来没多久，我们还观察不到位，他在不停的调整。这都给球，调整，好球。他应该适合打前锋，他脚头比较硬。我对这我什么都没有，那我呢？对啊，那你就练，好好练好那个射门动作。大家喜不喜欢这样的数据表现？对自己。以后我们就带这个来训练。以后带这样训练好不好？看你们有没有提高。教练需要获得更多小球员的数据，找到他们更合适的位置和打法。长此以往，可能会将他们培养成球星。用你的意念看着我的队员在哪里。如今，我们无法得知还有多少教练抱有和韦飞一样的遗憾，也不知道有多少足球人才被埋没。韦飞教练盼望着这套青训系统能发挥奇效，让更多的孩子加入到足球运动中来。那如果有这样的数据来参考的话，对我们基层的教练来说，在安排工作方面会更加省心省事。那对他们的快乐足球来说，那技术上来了我盘带球一下子就会了射门动作改进之后，我射门更加有力，准确率更高，命中率更高，那他的信心就来了，兴趣就来了。足球是不能脱离这个社会，它跟这个社会的发展一定是同步。我希望在不仅仅在科技助力的情况下，在其他社会各个方面、各个不同的这个领域或者说不同的行业都能够给中国足球以更大的支持。人们对于海量数据的挖掘和运用，正在深刻地改变着传统的工作和思维模式。我们也坚信，在不远的未来，中国的绿茵场上，越来越多的球星将由数据发现。而这一天的到来，正是因为我们进入了一个全新的大数据时代。
据国家统计局发布的老年人口统计数据显示，截止到2017年末，我国60周岁以上人口高达2亿4090万人，占总人口的17.3%。中国作为世界第1人口大国，社会老龄化问题日趋严峻，大数据正如锦囊妙计一般大显神通。喂，哎，0分路375弄区的喂，马哥营接中心对伐？门没关。哦，好好好，我马上去看叫。刚接了一个电话，这是网购中心打来的接到，我们375弄18号的那个长阿姨啊，门没关，我要去看一下。妈呀，你不要忘记得关嘞！哎呦，我又忘记脱了嘛！哎呦，这哪能老忘记脱了？你记住了哟。你网购中心打电话来的，搿样子我帮你记住了，记住下煤气，好吧？哎呦，好个好个，煤气不要打电话，好好好好个好个好个。哦，这煤气管引气灯亮了海个，好个哦。哦，搿煤气管引气也好个，好辣工作上贴个，没问题啊，张阿姨啊。自2018年1月起，居委会时常会收到类似的通知。之所以能及时登门探望，消息来自于近在身边的静安区网格中心。这个平台目前还处于试验阶段，未来可能会与你我都有关。这个数据来源是我们通过了，就是在这个老人的家里面装了这个给老人相关的这些传感器，然后采集来的。那可能我们会包括了很多像这个老人的这个家里的门池啊，然后家里面的这个烟感啊、家里的温感呀、红外呀这些生命体征的这些数据，然后汇聚到这个平台。宁少军是这个平台的搭建者之一。这个平台的首要目的是预防老人在家中发生意外。3年前，宁少军就开始参与到这个大数据平台的搭建中。他重点负责追踪研究老人的生活轨迹，这注定是一个漫长的过程。由于每个人的生活习惯不同，他需要积累大量的数据。那我们会通过这个数据去积累这个老人，比如说他平常，比如说从卧室到客厅，或者从卧室到厨房，那他这些时间间隔大概是多少？那我们基于历史的这个数据，然后根据每个老人会有一个去算他本身的大概的一个值，然后根据这个值来设一个阈值。这些只是一个开始。作为国际化大都市的上海，老龄化形势严峻，而静安区已率先进入了深度老龄化社会，全区老龄化人口已经达到了10万以上，其中3个人当中就有1位是老年人。我们的社区就是我们小区啊，老龄化程度是蛮高的，就是60岁以上的老人要占比要40%，将近40%。像我们小区来说，独居老人和纯老户，子女都不住在这里的，就是自己一个人或者2个老人住在这里。那么如何就是服务好我们的老人，是我们居委会重中之重的任务。要想成功预判老人居家是否安全，除了日常的行为数据之外，宁少军知道他必须要获取到老人的身体数据。一场测试正在进行，这场测试的目的就是为了获取老人的生命体征数据。被测试的对象不是专业的医疗设备，也不是精密的仪器，而是一张内部装有多个传感器的床垫。它通过检测人在心跳和呼吸过程中微弱的振动信号，来获取人的一些最基本的生命体征，比如说心跳的每分钟的次数，还有呼吸每分钟的次数。
通过微弱的震动来感知人的呼吸和心跳，其难度可想而知。而验证床垫是否合格的就是它，一套普遍应用于医院诊疗的专业医疗设备。屏幕上这个是一个老人半年的睡眠的一个数据，这个蓝色的表示人在床上，这个白色的呢表示人不在床上。他的夜间的睡眠我们也看到经常起夜，那这是一个比较典型的不规律的老人的数据。那实际上这个老人呢，他是有认知症的一个老人。验证一下心率变化哈，做一组俯卧撑，狂做啊！好，躺中间，平静啊，平静，不要紧张啊，深呼吸。这就是床垫的作用。在未来，数据工程师将通过床垫收集的数据与老人房间内其他部位收集的数据打通，综合起来分析，以便让结果更加精确，达到提前预报老人健康情况的效果。我们可以根据心跳、呼吸、这个起床的次数啊，甚至我们还看老人，比如说这个在床上睡觉的时候，这个翻身的这个次数。有些老人他平常睡觉其实算比较平稳。什么叫做比较平稳呢？就是他可能晚上这个翻身的这个次数啊，跟平常是比较一致的。那有的时候我们会发现，他某些晚上那个在床上这个动的这个次数啊，会特别多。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有给像街道啊去跟他们反馈这个问题。那我们去上面去看，老人说，他最近其实可能身体不是很舒服。那有的时候不只是身体，有的时候我们还看他心情也不是很好，也可能比如说家里面可能儿女不在呀，长时间没有回来呀，这种他也会有一些影响。那这个时候可能怎么说，社区可能就会跟他说，这个老人可能禁区需要去关怀。测试顺利通过，一场关于智能床垫投放社区的行动马上展开。这些设备在安装完成后，由他们所采集的数据会24小时不间断地传输到大数据平台上。日积月累的数据记录可有效掌握老人的作息规律、健康指数。一旦出现异常，平台将实时发出警报。有一天，当我们也老了，我们才会更加深刻感受到人到老年的诸多困惑和无助，也会感谢今天宁少君他们的努力。主要我们就因为像我们自己在上班的时候，其实你给老人的这个能够也不能成天待在一起，那我们就通过这种方式，其实能够把这个老人出现的这些问题能够及时发现，然后告诉他的这个相关的人，我们觉得其实还是比较有意义的。大数据正在成为改善人类生活、推动社会发展、实现人民美好向往的重要工具。数据创新之路还在延伸，它好似天使之翼，在父母身旁默默守护。静安区这块大数据试验田，只是中国民生领域进步的一个小窗口。大数据用于养老，不是要取代我们的孝心，而是作为行孝的有效补充。父母最需要的还是儿女的陪伴。大数据是的，说它对我们这个社会的影响，我想是不言而喻的。提质增效是最简单的了，关键是它把中间的很多规律性的东西给你找出来了。所以我们在这一个数字化时代、数字化生存的时代，我们怎么样这个在认识问题、分析问题、解决问题的过程中间，用数据来帮助我们。在中国，最好的医疗资源集中在北上广地区，这里拥有全国最权威的医生、
最好的医疗设备和先进的医疗理念。这也造成了医患资源不匹配，成为百姓看病难的痛点之一。其实国际也是一样的，肯定是在这种大型一线城市呢是最发达的。李小鹏，一名医疗大数据的研究员，面对这样的状况，他希望利用大数据技术辅助基层医院的医生，实现医疗资源下沉，让更多的人享受到更好的医疗服务。要想实现这一目标，最为核心的就是让专家医师的技术可复制，而数据在其中具有至关重要的作用。在中国很多患者的心目中，看病要找老大夫，因为他们更有经验。实际上，老大夫的经验积累就是一个病例数据学习和积累的过程。李小鹏要做的就是让机器学习有经验医生的诊断经验，读懂病人的基本信息和检查结果，对于机器来说没有难度。然而，由于人体结构复杂，还有许多数据是机器无法直接读懂的。对于国际来说都是一个难题，因为医疗数据很复杂，它里面包含了结构化数据，比如说一些检查单、检验单，还有一些非结构化数据，比如说那个医生的诊断报告，还有影像报告，还有影像的图片，这些都属于非结构化数据。读懂抽象的医学影像是每个医生长期学习和实践磨练出的技能。这些经验都是医生的个人专属技能，对于机器来说，只可意会，不可言传。我觉得这个东西呢，它毕竟得需要，比如说这个片子是什么，诊断的是什么，分级啊、分期啊等等，这还是说有病理大夫先得给它诊断出来。李小鹏很快把目光转移到了医生的诊断报告上面，这里面是有经验的医生对这些片子做出的正确判断。机器看懂图像很难，但是可以读懂文字和数字，这让李小鹏找到了突破口。他可以让机器先读懂这些诊断报告。那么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我们让机器学习的平台学习了很多医学的一些文献和标准，来分析一个医生的一个诊断报告。那我们可以从中提出，比如说诱因、发病时间，根据这些特征，然后我们给这些数据打上不同的标签。给数据打标签，就是要把医生诊断报告中诊断的词语和病人的影片相关联。当机器看到病人片子的时候，就会反映出这些数字标记的关键词语，从而实现机器读懂病人的影像资料。就像那个围棋那什么 AlphaGo 那个是一样的道理，它是把什么图谱啊什么这些都给你存进去，这样呢，它实际通过大量的这种图片，然后用计算机的方法去识别，那么给出诊断。完成了对病人病情的诊断，对于医生来说只是一个基础，更大的挑战是如何完成高难度的手术。做1万个小时的手术，才能磨练出一位优秀的外科医生。而在一个县级市的基层医院，要想达到这个目标，需要20年。然而，专家医师的数量有限，面对中国庞大的人口基数所带来的就医压力，需要一种新的方式帮助到更多基层医院的医生。这是采用了数字3D 导航的一场手术，是目前世界上较为先进的手术方式。这个3D 的器官呈现，就是机器首先读取器官的2维医学影像数据，然后进行了3D 重建。借助这个3D 器官模型，医生可以预先完成手术模拟。总体来说，这是一个
术前应用数字化这个技术，把患者的个体化的 CT 带入我们这个软件里边，通过3维重建、模拟手术，能达到一个术前做手术中计划、虚拟手术的这么一个作用，让我们患者能够手术更安全，让我们医生呢手术更有数。在手术进行之前，医生通过这套系统进行模拟手术操作。机器会记录医生模拟操作步骤。当进行真正的手术的时候，机器会根据之前医生手术的步骤，通过3D 的形式进行导航指引，从而能够精准地完成一场手术。通过这样的方式，医生精湛的技术也被机器完全记录了下来。在人类历史上，每一次重大的科技进步都带来了医疗水平的飞跃。科技革命的最终目的，就是为了提高我们的生活水平和生活质量。未来，当机器学习到更多专家医师的经验后，机器将会变得越来越聪明，由此也能够辅助更多基层的医生完成高难度的手术。比如说我做一个前列腺癌根治手术，把所有的做得很好的大夫的这个手术的这个步骤录下来，数字分析以后综合起来，若上百个专家，机器是不是能比所有单个的专家可能技术还要好？随着互联网和大数据技术的发展，一个可以真实反映现实的数据空间正在形成。总有一天，人们将不用舟车劳顿寻访名医，不用日夜排队抢号，也不会错过看病的最佳时机。大数据的应用改变了人们解决问题的思维方式，它正在打破以往的边界，守护着我们赖以生存的生态空间。8月28日到29日，中西部地区大气扩散条件略差。你好，啊，我们是包头市环境监察支队的，这是我证件。李雪峰，包头市环境监察支队的大队长。此刻，他开车驶入城乡结合部的一片工业区，准备排查一处疑似污染点。看一下，大概是不是这个位置？对对对。对于这些污染企业呢，我们的工作呢，其实就是断了他们财路啊，经常在这个检查过程中给我们打游击。就这个是他的排口呗？这个应该不是。一连巡查了多个排放点，都没发现问题。在大片的工业区内，凭经验找出超标排放点，并获取证据，这绝非易事。看，这上面呢有这个，总共呢是全区是目前是146个自动监测站，其中呢，国家的自动站呢是44个，102个呢是我们自治区控的站点。这样整个是分布全区的146个空气自动站点的分布情况。樊庆云，内蒙古空气质量预报预警平台的研究员，他的工作就是利用这些监测站污染物的数据，结合气象数据，对未来7天的空气质量进行预警预报。遍布自治区12个市盟的146个监测站点，如同组成了一张覆盖内蒙古重点区域的监测网。当雾霾到来时，这个平台也为企业合理停工提供依据。而真正威胁空气质量的是不在监控范围内的偷排漏排企业。内蒙古辖区面积118万平方公里，每个站点平均需要监测面积8000平方公里。
因为内蒙古自治区吧，面积比较大，所以东西的这个距离比较长。如果说全靠人工去监控还有监察，这个是跑不过来的，就是属于就看山跑死马这么一个状态。比如说，咱们在包头市可以划分出 N 个这个网格。面对这一难题，内蒙古环境监测平台的搭建者周东平团队正在尝试一种新的解决方案。建立这些密集的卫星站啊，在不久的将来，我们为了提高大气防治的精细化水平，我们会建立微型的大气监测站，采集这些站点的数据。周东平团队要做的，就是要在原有的内蒙古自治区内146个监测站点的基础上，设立更多的微型大气监测站。这些微型监测站呈网格化布设，使大气监测范围更加密集，有效地弥补了国家监测站监测的盲点，使大气监测数据更加精准。通过追踪污染物的变化轨迹，便可圈定污染源的位置，从而为环境执法人员提供精准定位。未来，利用这样一套系统，政府部门将会精准把控污染源，在这场蓝天保卫战中赢得先机。这里是东北吉林，一望无际的稻田，再过2个月就会迎来收获期。而此时，也是农民刘斌最担心的时刻。这50亩稻田是他全家1年的主要经济来源。眼下，东北已经进入了稻瘟病的高发期，这是防病灾最为关键的阶段。根据老刘的经验判断，他家的稻田染病的概率很高。在这个多雨、雨后、高湿、高温，这么容易发稻瘟病。伴随着阴雨天的到来，稻瘟病悄然逼近。稻瘟病，一种伴随水稻整个生长周期的病害，每年仅在中国就造成50万吨稻米的损失。由于病灾发展速度快，打药的时机必须要准确。虽然老刘种了一辈子地，但是要把握好打药的时机并不容易。打药呢，这个时机呢得啥呢？得晴天打药，另外还得避开中午。你本身它就阴天，阴天就是下一天雨不可能得病，等下几天雨了，这个病菌已经形成了，这个防治呢就没啥必要了。来，你好，你好。哎，雷总你好。你好。就在老刘担心稻瘟病即将大规模爆发之前，他迎来了一群特殊的客人。吴龙春，植保专业技术人员。我以前是学那个植保的，对，然后15年的时候就开始做这个大数据这一块。他的这次到来，并不是应用课本知识来指导老刘，而是利用大数据来解决农作物病虫害难于防治的难题。实际上，早在夏商周时期，中国人就已通过数据来指导农业生产，只不过这些数据来源于漫长岁月的经验积累。我们所熟知的24节气，也是这种经验数据所凝结而成的。下雨，大家说早下不出门，晚下行千里，或者有些局部地区看见月亮边上有个光圈，就知道明天要下雨。这类都是过去的人的尝试，这些尝试的背后，也是从数据中提炼出来的一些结论。咱这个需要挖一个30乘以40。长跟宽的这么一个坑，精准的控制它这个水位的高低。吴龙春要做的不是通过眼睛观测天象，而是通过现在的传感设备采集到的数据来总结规律和分析判断。
这发无线电跟那边那个相连接，它不需要电线电缆，所有的这种就是数据采集完之后，都通过这个小的无线天线传输到我们那边这个主基站那边去。他们通过这些传感设备，可以获取方圆3公里范围内空气温度、湿度、土地水分等数据。通过对这些气象数据建模分析，来预测稻田的生长走势。其中最为关键的是这个，它的作用是获取稻子叶片的温度。温度是诱发稻瘟病发生的重要因素之一。要想获取准确的温度，安装的位置极为关键。中间层的叶子的话，相对来说就发育都比较健全，呼吸跟光合作用也比较强，所以我们一般选择在中间层，就是第3跟第4张叶子，它正处于这个青壮年的阶段，就是比较有代表性。工程师们安装完成这10几种数据采集设备后，老刘家的稻田环境数据将会实时传输到数据平台上。这些数据除了能为播种和收获提供时节依据，提高自身产量外，还有一项更为重要的作用，就是预测病虫害的发生。冬病的爆发跟发生，是在一定的条件之下才能够发生的。所以我们通过这种就是传感器去采集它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数据，用这个数据的形式，把这个植物的一些生理需要，或者说植物的一些这个特性展现出来。那么，经过一系列的模型跟算法，最终会得到一个相对精准的这么一个就是预警信息。那么这个预警信息的话，可以指导我们农户，去在一个相对精准的时间段去喷药或采取一些防治措施。时下，东北的水稻已经进入孕穗期，是水稻生长期中最关键的阶段。只要过了这个时期，一切就安全了。由于8月高温，9月多雨，这样高温接着高湿的气候，极易导致稻瘟病的发生。要来的终归还是来了，老刘最担心的情况出现了。几千年来，人类与大自然的抗争一直未有停歇。与大自然的抗争不仅需要勇气，更需要智慧。如今的专家们正试图利用大数据手段来破解这个困扰了人类上千年的生存难题。您只要是预测预报的准，然后选准打药的最佳时期，选对防治的药剂，应该是可防可控的。好消息从远方传来，老刘如释重负。区域性气候条件是决定稻瘟病是否爆发流行的关键性因素。通过对稻田的温度、湿度、光照、风力、风向等数据的实时监控和分析，专家们最终为老刘提供了准确的打药时间。困扰了农民几千年的难题，如今正在被我们改变。老刘相信，这一回他能够等到丰收了。而此时的吴龙春正在奔赴下一个场地。他这次也要迎接几位远道而来的特殊客人。今天我们要迎接一批来自联合国环境署的专家们，到我们项目地来考察这个大数据的试点应用。他们这次来的目的，就是想把中国的农业大数据技术推广到其他国家和地区。
民以食为天，粮食是人类赖以生存发展的基础。千百年来，靠天吃饭的传统农业模式正在悄然改变。无论是育种，还是作物生长的全周期，或是收获的时间节点，大数据都能为其提供帮助。如今的人们可以更好地从自然中获取生存资源，合理利用自然，并与自然和谐相处。农业社会在人类历史上是几千年，那工业社会满打满算就200多年，对吧？200多年，但是工业革命这么带来的对人类的整体的这个冲击和变化，那实在是太大了。但是实际上我们可以预期，现在带来的这一场革命对社会改变之大，改变速度之快，我认为比工业革命啊可能还来得更为强烈。新一代信息技术的发展，缩短了世界的距离，将越来越多领域的产品流通变为数据流通，将生产演变成服务，将工业劳动演变成信息劳动。人类正在迎来大数据新航海时代，而中国刚刚走过国家大数据战略的第1个5年，数据正在成为一种新战略资源。大数据已成为推动中国创新发展的强劲引擎。数字中国，序幕已开。